我们春天来了，又到了吃鱼翅的季节了啊！看这个鱼树有点高啊，看我能不能够点鱼翅。我都能上去，你上不去？开什么玩笑？上年又不是那前2年又不是没涨会儿。是没来吗？这人估计差不多了，上面一太危险。我看呀，我估计是这边是在哪个方向？什么日程上去吃来？我也想上。这远途的我也不敢去。安全第一。到哪儿去？咱住不起可来了。我但是哎呦，当摄影师还算属实耶！俺没说当谁，你不发工资，我记你当谁。来看看战果。这不黑，回家看吧。不吃一顿了。朋友们，这洋槐花吃好几年都没吃过了。这鱼翅饭每年都能吃一回，都洗干净了。这嫩叶也放里边就行。这是啥？你认识吧？这是啊，认识的评论区告诉我哈。看就这些树枝子还有木质干净，拿树枝子吃啊！你看看，哼。吃哪些？这些炒。谢谢哥。小红书3到5面就行了啊。3个鸡蛋，洗一下。还是我自己拍吧。其实是老婆不帮忙啦。这手法怎么样？3个就够了。放点盐，当菜吃的时候放点盐就行了。点火，烧油，鱼翅搁里头，糊了，哎，完，糊了。鱼翅炒鸡蛋出锅了啊！这是我自己发明的做法，以前没见其他人这么做过。毕竟万物都可以炒鸡蛋了。下面咱们再做一个鱼翅汤。看看这鱼翅，翻炒2下就加上水。出锅了啊！加入适量的食盐。一个母鸡蛋，坏了，完了，蛋皮掉里边吧。不干。搅和。朋友们，鱼翅早餐就做完了，孩子还没起床，老婆在洗衣服，我就先吃了。吃完了上埋头开门。
挣钱钱。真好吃啊！快点起来，再不起来我他妈吃好了啊！真好吃。朋友们，这鱼馅炒鸡蛋、鱼馅汤，你们那里有这么吃的没有啊？都是我自己独创的啊！拜拜。